大家好，欢迎大家参加今天由旧金山湾区中国统一促进会承办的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2021年年会。我是旧金山统促会副理事长林延奇，很高兴担任今天的主持，和大家相聚云端。那接下来我宣布本次大会正式开始。首先有请旧金山湾区中国统一促进会会长关嘉诚先生为大会致开幕词，有请关会长。尊敬的全美中国合同会联合会畅会会长、荣誉会长齐永福先生、荣誉会长发俊宏先生、尊敬的全美中国合同会联合会吴卫秋秘书长、周继强副秘书长、尊敬的张文基教授、尊敬的各位合同会的会长、各位代表，大家下午好。今天我们在这里欢聚一堂，举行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的年会，承蒙各兄弟合同会的会长伯勇光临指导，我谨代表旧金山湾区中国统一促进会全体同仁向各位表示热烈的欢迎和衷心的感谢。虽然过去两年因为疫情影响而很少见面，但是我们初心不改，沟通不断，活动没停。在此期盼疫情早日结束，恢复正常的交流和会务的开展，民族复兴、国家统一是大势所趋、大义所在、民心所向，是任何人、任何势力都无法阻挡的。实现祖国的完全统一，是中华儿女共同的信任，是中华民族根本的利益所在。多年来，全美合同会联合会始终高举反独促统的旗帜，团结广大旅美侨胞，为反对台独分裂势力发出了正义之声，为推进祖国的和平统一进程奔走努力。我们将一如既往不忘初心，发扬传统，团结聚力，继续高举反独促统的旗帜，为推进中美友好的关系，促进祖国的和平统一，实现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做出更大的贡献。我衷心祝愿全美合同会联合会的年会圆满成功，衷心感谢中国驻美国大使馆秦刚大使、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执行副秘书长肖红女士、中国驻旧金山总领事馆王东华总领事为本次年会送来的祝福和鼓励，感谢旧金山星岛日报的支持和协作，制作大会的现场直播，谢谢大家。感谢我们关嘉诚会长的开幕词。
接下来有请大家观看由中华人民共和国驻美利坚合众国特命全权大使秦刚阁下为本次年会送来的致辞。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的各位同胞们、朋友们，很高兴出席全美合统会联合会2021年年会，我仅对年会的召开表示热烈祝贺。全美合统会联合会最主要发起人曾君富先生曾说过，历史的责任义不容辞地落到了我们这一代人肩上，这便是反对台独，促进统一。为了反独促统，为了维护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我们甘愿牺牲一切，甚至个人生命，这是何等的境界。19年来，贵会联合全美22个志同道合的团体，秉持初心，克服困难，笃定前行，密切两岸同胞联系和感情，团结全美反独促统力量，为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促进中国统一大业，做出了不懈努力和积极贡献。各位同胞，各位朋友，近年来，台湾民进党当局煽动两岸对立，勾连外部势力，不断进行谋独挑衅，正一步步把台湾民众裹挟上台独战车。这些行径严重损害中华民族根本利益和台湾同胞切身利益，严重危害台海和平稳定。台独是绝路，中国必须统一，也必然统一。我们愿意以最大的诚意，尽最大的努力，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加倍努力推动两岸融合发展。同时，我们保留采取一切必要措施的选项，凡是数典忘祖、背叛祖国、分裂国家的人，从来没有好下场，必将遭到人民的唾弃和历史的审判。当前，台海局势紧张，美国难辞其咎，美方不断操弄台湾问题，企图以台制华，这必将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我们敦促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对中方所做的承诺，谨慎妥善处理台湾问题，谨防台湾问题导致中美冲突对抗。同胞们，朋友们，今天中华民族比历史上任何时候都更接近实现伟大复兴的目标，比历史上任何时候都更加具备推进祖国统一进程的基础和条件。海内外中华儿女对实现祖国完全统一比历史上任何时候都更有信心和决心。台湾的未来除了与大陆实现统一，没有其他前途。为此，我对贵会以及全美所有支持祖国统一大业的中华儿女提出几点希望。一是继续坚定不移地高举反独促统的鲜明旗帜，秉承贵会坚定支持一个中国原则、反对台湾独立的宗旨，继续站在历史正确的一边，行民族大义，走康庄大道。二是继续坚定不移地争取美国政府和主流社会对中国统一的认同和支持，让他们充分认识到维护台海和平稳定、促进中国统一是历史大事、人心所向，也符合美国利益。
三是坚定不移地加强全美侨界团结，努力寻找最大公约数，画最大同心圆，号召全美侨胞都来支持这项事业，使统一有我、复兴有我成为全美华侨华人的共同心声，使支持祖国统一、民族复兴的力量薪火相传，日益壮大。最后，祝年会圆满成功，谢谢大家。接下来请观看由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执行副秘书长萧红女士为本次年会送来的致辞。尊敬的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的各位会长、各位嘉宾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执行副秘书长萧红，十月下旬刚刚到任，非常荣幸能够参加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2021年年会，在视频里和大家见面。虽然疫情仍在肆虐，但挡不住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的朋友们关心支持中国和平统一事业的热情，挡不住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的朋友们对中国和平统一事业的支持。在此，我仅代表中国统促会秘书处对此次会议的顺利召开表示热烈的祝贺，特别是对旧金山湾区统促会能迎难而上、主动担当表示由衷的敬意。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是中华儿女的共同光荣，也是全体中华儿女的共同使命。实现中国完全统一是海内外中华儿女的共同愿望。多年来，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广泛团结全美各统促会组织，共同致力于促进中国和平统一事业成为海外反独促统运动的这支重要力量。年会已成功举办近20年，在全美各统促会的积极参与和支持下，已成为全美反独促统人士交流学习、互通互鉴的重要平台，发挥了积极作用。我们相信此次年会的成功举办将更广泛地团结在美华侨华人，更有力地壮大海外反独促统力量，更深入地促进中美民间友好往来。我们希望海内外全体中华儿女团结起来，以习近平总书记在纪念辛亥革命110周年大会上的重要讲话精神为指引，发扬孙中山先生等革命先驱的伟大精神，携手向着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目标奋勇前进。预祝年会圆满成功，祝各位朋友和家人身体康泰，工作顺利，万事如意，谢谢。感谢萧红副秘书长送来的致辞。接下来，请收看由中华人民共和国驻旧金山总领事馆王东华总领事为本次年会送来的致辞。全美合同会联合会的同胞们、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全美各地统促会代表相聚云端，共话促统事业，共谋民族复兴，共促中美友好，鼓舞人心，意义重大。我仅代表中国驻旧金山总领馆向会议的顺利召开致以热烈祝贺，对旧金山湾区中国统一促进会承办此次会议所做的积极努力表示由衷感谢和崇高敬意。各位同胞、各位朋友，推进祖国统一大业是民族大义所在。台湾自古以来就是中国领土的一部分，两岸同胞同为炎黄子孙。由于历史原因，海峡两岸分隔长达72年，但中国主权和领土从未分隔，大陆和台湾同属一个中国的事实从未改变。实现祖国完全统一，既是全体中华儿女的共同心愿和共同意志，也是全体中华儿女的共同责任和民族大义所在。全美合统会
联合会全体成员坚定支持一个中国原则，坚决反对台湾独立，不懈推进祖国统一大业，始终促进两岸和平发展，展现了中华儿女应有的民族气节和历史担当。实现祖国完全统一是历史必然趋势。台湾问题因民族弱乱而产生，必将随着民族复兴而解决。当前，中国特色社会主义进入新时代，中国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进入新发展阶段，中华民族伟大复兴有了更为完善的制度保证，更为坚实的物质基础，更为主动的精神力量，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进入了不可逆转的历史进程。台湾问题也必将在这一历史进程中得到解决。全美合统会联合会秉持民族大义，顺应历史大势，不畏风险挑战，克服重重阻力，坚持开展反独促统活动，必将成为实现祖国完全统一的贡献者和见证者。中国统一将给美国带来更多发展机遇。台湾问题是中美关系中最重要、最敏感的问题，处理得当将促进中美关系健康发展，使两国互利合作更加顺畅，合作空间更加广阔。处理失当将对中美关系造成颠覆性、全局性破坏，严重损害台海稳定，甚至引发台海危机，美国也将深受其害。中国完全统一更有利于中美关系发展，能更好地促进中美合作，并为亚太地区和世界繁荣稳定注入更多正能量。全美合统会联合会作为美国民间组织，坚定支持促进中国统一，也是维护美国和美国人民利益，理应得到美国政府和美国人民的理解和支持。同胞们，朋友们，刚才秦刚大使在致辞中向全美合统会联合会及全美支持祖国统一大业的中华儿女提出三点希望，希望会议认真研究怎样继续坚定不移高举反独促统鲜明旗帜，怎样继续坚定不移争取美国政府和主流社会对中国统一的认同和支持，怎样继续坚定不移团结全美侨界支持祖国统一和民族复兴这三个问题，通过讨论交流，统一思想，凝聚共识，为推进祖国统一大业贡献智慧和力量。最后，祝会议取得圆满成功，谢谢大家。感谢王东华总领事为本次年会送来的致辞，接下来有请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荣誉会长、创始人迟鸿湖先生为本次年会致辞，有请迟鸿湖先生。尊敬的赵永鹏副总领事，尊敬的全美联合会花壮红荣誉会长、吴惠州副秘书长、张文基教授、全美各位会长、各位嘉宾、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年是全美联合会成立49年。2002年3月，在芝加哥，通过陈俊虎教授不断的努力，成立了这个会。这个会的成立的目的，是通过希望联合会加强团结各地兄弟会，彼此间加强互相帮助。在成立过程中，陈俊虎会长遇到很多困难，一点一点的克服了，到今天是9年，明年就是20周年。成立的目的到现在来说已经都达到了，我们希望这个会继续不忘初心，为中美
两国的友好关系，为两岸的早日统一继续努力。今年是19年来第一次在云端来开年会，在技术上我们难免主办旧金山统促会会在技术上会遇到一些困难，有不周的地方还请各地兄弟会原谅。今年两会其实很简单，就两点，根据我了解，就是请总结过去，展望未来，还有我们刚刚听到秦刚大使对我们的三点希望，我们各地兄弟会希望牢牢记住。最后我想祝大家身体健康，各地兄弟会恢复顺利，谢谢。感谢慈龙湖荣誉会长的致辞，接下来有请全美和平统一促进会荣誉会长花俊雄先生致辞。谢谢，大家好，我首先表示我非常赞成关会长的致辞，以及秦刚大使对我们提出的三点建议。听见了吗？有没有听见我的讲话？听得见。最后一件好，哎，我们现在所面临的情况是美中关系形势严峻，那在和平统一的道路上，美国是我们主要的争取对象。我常常跟美国朋友讲，你们美国为了统一打了4年的内战，牺牲了60几万人，占当时人口的3%左右。我希望你们也了解，设身处地的想想，我们中华儿女对于祖国和平统一的希望。我常常说，你们应该理解我们的心情。我常常跟他们讲，你们只要让我们自己来解决我们的问题，我们是有这样的政治智慧跟政治能力的。我说 If you just leave us alone, we Chinese do have the political wisdom and the political ability to solve our own problem. 那除了台湾以外，美国是我们的主要战场，虽然这形势严峻，但是我们就像慈王屋跟那个秦大使说的，我们不忘初心，砥砺前行，始终高举祖国和平统一的红旗，砥砺前行。那全美中国和平统一军人有一个光荣的传统，就是说我们不仅团结这个美国的这个侨胞来拥护我们，来支持我们，同时我们最近几年来也不断的跟岛内的统派力量挂钩，争取把工作，把我们的工作争取做到岛内去。我希望我们能够继续保持这个传统，把我们美国的统促会的力量跟岛内的统促会的力量结合在一起，来共同推动祖国和平统一的伟大事业。谢谢大家。感谢花俊雄荣誉会长的致辞，接下来有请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秘书长吴慧秋先生致辞。听见吗？听见。听见。尊敬的关嘉诚年会主席，尊敬的慈鸿湖和花俊雄荣誉会长，各位朋友，各位同仁，我今天主要讲两个方面，一个呢就对我们当前的形势
有一个非常简短的看法。当前呢，这个我们必须认清两岸形势的严峻性和台独势力加紧和外部势力勾连的危险性，这是我讲的第一点。当前呢，这个蔡英文当局加快了谋独的台独谋独的步伐，一方面在双十讲话中高调的推出比李登辉时代更独的两岸互不隶属的新版两国论，反复的讲台湾地区成为是中华民国台湾，并要推动宪改的实质性步伐。最近他还提出了所谓的美军驻台，实际上呢，蔡英文当局的挟美谋独呢，已经到了登峰造极、明目张胆的地步。在美国方面，打台湾牌力度也在增加，从拜登口中最近说的会西方台湾，到布林肯所声称的支持台湾参加联合国体系，都在给台独势力打强心针。美国的一种政策，我认为现在正在变味。美国的政界口头上反复承诺的坚持一中，已经在内容和行动上失真。实际上，美国已经把其国内法和台湾关系法和几个所谓的几个保证优先和凌驾于中美两国严肃签订的三个联合公报之上。美国是否在实质上试图推行一中一台的对华政策，是我们值得高度关注的。最近我们都看到这个中央各个部门，尤其是中国军方发出了严厉的警告，不动如山，动如雷霆。国台办对台独的分子、几名台独分子进行了严厉的点名警告，显示了两岸关系的极度的严峻。但是我们也看到也听到，从习主席特别是今年辛亥革命100周年讲话中可以看到，中国政府40多年来坚持和平统一、一国两制的对台方针始终没有变化。我们看到中国政府和中国人民有足够的信心、有底气、有定力、有决心，也有能力使中国的完全统一早日实现。这当然是我们海外侨胞非常期待也非常有信心的。习主席和拜登总统的视频会晤即将举行，我们希望这两国领袖能够引领两国关系有一个健康稳定和互利双赢的这个发展，这是讲的第一点。第二点我想讲的是，美国统促会在新形势下应该有新的担当。众所周知，台湾问题的最大外部因素，在美国最早和坚定支持中国和平统一的大业的民间力量也是在美国。因此台海形势严峻、中美关系跌宕起伏的情况下，如何发挥我们美国统促会的作用，坚定不移地担负我们应有的担当，是我们必须面临的问题。我想讲四点看法。第一个，我觉得我们应该不忘光荣传统，不忘初心。旅居美国的两岸侨胞早在70年代初就投身于保钓运动，我们引以为傲的刚才发言的石洪湖先生和花敬雄先生当初就是我们的保钓先驱人物，仍然是我们现在美国反独促统队伍的领军人物。我们有全球最早成立的合同会，我们有2000年以来风起云涌建立的一大批反独促统的力量和后起之秀。我们不会忘记2005年联合会创会会长陈金福先生去世后，正是时任联合会理事长的石洪湖会长带领我们联合会走上正轨，直到我们今天有这样的好的局面。我们的工作重心就是要努力促进中国的最终和平统一，推动美中关系的健康发展。这两方面的工作都是海外侨胞的共同心声，也是完全符合美国国家利益的正义之举。我们应该理直气壮地去承担这些工作，做好这些工作。第二点我想讲的是，应该坚定不移地维护和捍卫我们合同会的全美联合会的声誉。我们记得去年美国的一些不良政客对我们各合同会，尤其对华盛顿合同会进行打压，说我们是所谓的外国使团、中国统战部的一部分，
这些毫无法律基础和事实依据的指控，确实对我们美国的反毒诉讼团体造成了一些压力。我们华盛顿合同会一方面用中英文公开发表声明，同时呢，在法律顾问的协助下，正式向美国国务院司法部去去函澄清，要求纠正。同时，我们看到的是，我们并没有被这些不良政客的打压所吓倒，我们的活动做得更加主动，更有声色。全美联合会的活动也是各有特色，连绵不断。我们联合会的网站对全美各地的所有的活动都及时地进行了报道，在美国乃至全球发挥了重要的影响力。我们要在全美坚持不懈地相互支持，做得更好，因为我们相信我们在美国所做的一切都是光明磊落，是依法行事的，我们的事业是正义的，是一定能够成功的。第三，我觉得应该更好地做好两岸侨胞的聚同化异工作，团结两岸侨胞，为推动两岸的最终统一而努力。我们的团体会员中有两岸同胞联合组成的，也有以台胞为主体的，也有以台湾侨社联合起来一起活动的。我们要不定期的深入台湾岛内，对统派声援。我认为不管是在推进两岸统一过程进程中，还是在不远的将来中国完全统一以后，我们还是应该始终不移的做好与台湾同胞以及美国的两岸侨胞的心灵契合工作。最后一点我想讲的是，我们应该健全我们全美联合会的组织建设工作，加强联合会的团结，办好每一届的年会。今年在新冠疫情严峻的情况下，湾区同桌会经过不懈的努力，把这次年会组织得如此出色。我们每一个团体会员和反毒诉讼同仁都应该为此感到骄傲。我们对湾区同桌会的杰出工作表示万分的感谢。我们也应该发扬联合会20年来的传统，一方承办，八方支援，给承办方提出有益的建议，排除和抵制任何企图干扰和不尊重主办方的言行。我本人从2005年以来，从来没有缺席过每一届年会，亲眼目睹我们每一届年会筹办方的辛劳和分享他们成功的喜悦。我今将坚信，我们的年会将会芝麻开花节节高，越办越好。最后，祝本届年会成功举办，大家收益满满。谢谢大家，谢谢。感谢吴慧秋秘书长的致辞。接下来有请南加州大学教授张文吉先生为大家做30分钟的两岸关系专题演讲，题目为《从世界大变局看势不可挡的中国统一》，兼论和平统一面临的许多短期挑战。张文吉教授是知名的政治评论员、作家，毕业于台北建国中学、台湾大学学士、加州理工学院博士、南加州大学退休教授，长期关注中国和平统一、中美关系以及世界大事，并致力于社区公益活动，经历丰富。接下来有请张教授。好，谢谢您，林延奇先生，主持人，关会长、池会长、花会长、吴秘书长，还有与会的嘉宾们，大家好。那么非常感谢主办单位啊及曾仕强副秘书长的邀请，我参加全美合同会年会，并给我这个宝贵的机会和大家分享我对中国统一啊这个影响中国和世界历史性大课题的看法。我的讲题呢是3个礼拜前定的，当时也没想到中美关系啊峰回路转，就是后天呢习近平和拜登将举行视频见面。前天呢11号，中共19届六中全会通过了历史上第三个关于历史问题的决议，确立了习近平是继毛泽东、邓小平后的第三个阶段的领导人。所以清晰地显示出团结中国，而相对呢，在美国是个分裂的美国，这呢也从另外层面反映了从
世界大变局看势不可阻挡的中国统一。但是呢，最近一连串的新闻呢，也似乎显示出和平统一的前景充满挑战。刚刚各位也曾在这方面有些论述，所以呢，我又不再重复了。那么，但是就在可是讲一点，就在这两天前，11月9号，美国的一些参众议员呢，搭乘美国的海军的一架 C-40 行政专机啊访台，并接受台湾国防部的简报。那么我这一系列的举动啊，破坏了一种底线，也必将迫使中国采取与以前不同的一些措施来因应。台海呢，会进入一个高危的时刻。最近呢，不管是讲核统也罢，讲核统或者武统，或者美中是否会演变成大规模冲突的讨论呢，在各个层面都非常的热门。我个人的看法是，今后两三年虽然会充满变数，但是造成灾难性的冲突的几率很小。更大的一个可能是美中会达成一个新的理性的新关系。为什么？让我跟你们分享。首先呢，我们谈台湾的统一问题，目光啊不能够太局限于台湾本身，而必须从中国和中华文明重新崛起的角度看。那中国统一的本质啊，就是不同思想的竞争和利益的重新分配。那么主角就大陆、台湾和美国。因此呢，支持中国统一的论述必须强调，它不仅不会导致三个地区绝大多数人民之间的利益冲突，事实上有助于各地区人民的长远的福祉。那么因为国际大事和从大形势和大历史角度看，今天的美国制度出现了问题，而且呢很难自我更新。台湾岛内也面临同样的问题。中国的力量和中国道路，特别是不忘初心的执政为民的信念，已经成为了人类未来的一个希望和选择。我个人呢关心和平统一问题50年，所以我个人认为中国统一的进程事实上是50年来前所未有的光明，是势不可阻挡的。那么只要了解到世界进入一个关键性的转折期，就从普世的西方价值主导一切，到不同文明竞争、学习和融合的事情，那么美国呢，需要调整和适应。从短期的地缘政治角度看，二战以后有三个重要的历史转折点，我们现在就进入第三个转折点，也就是说新冠病情疫情全球性爆发和美国2021年仓皇退出阿富汗，象征了一个美国这个超强时代的终结，世界进入了一个多极的春秋战国时代。所以现在基本上态势是中俄合作对抗美国的残余霸权的时代。那么从人类文明的角度看，我们看到世界上慢慢走出一个西方文明独领风骚的300年的一个时代。伊朗、土耳其和阿富汗在不同的步伐下都选择重新回归传统的伊斯兰文明的根源，这就是一个非常鲜明的一个例子。从中国历史看，中华文明啊，是人类所有主要文明中唯一不是基于宗教的文明，它是根植于如何处理现实社会间的个人跟群体关系、政治管理理念和人与自然的和谐之道。它之所以能够延续几千年呢，主要是因为中华文明的先进性。但是1840年鸦片战争以来，这种自信被摧毁了。所以李鸿章说，这个变化是3000年未有之变局。那么为了民族生存呢，中国只有变法求生，
从戊戌五四这以后，中华大地全盘西化。我们习惯用西方的思维和价值来衡量一切。国共早期呢，各自选择了学习英美或者苏联的道路。那么今天有些极端人士，包括台独人士，更想切断中华纽带，拥抱西方价值。但是今天的中国大陆，我们可以看到已经走出学习的阶段，逐渐的孕育出一个融合中西文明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道路。而近年来美式价值观的在各方面的失败，也给人类开启了一个不同模式的可能性。我想这是解决当今世界所面临的问题的重要一步。从这个角度看，这是中华文明焕发新生、重回历史主流的重要一步，也是对台湾人民有的精神领域的号召。那么美国现在面临的严重的危机，因为西方文明主导世界主要靠第一个是价值观，民主自由价值观，第二个科学技术生产能力，第三个强大的金融和经济能实力，第四个强大的军事实力。但是今天在这些领域都面临着危机。首先谈谈美国的民主危机。那么这个简单的历史，就2019年的新冠病毒啊，加速了这个世界这个大格局的转变，权力和发展中心从欧亚转移到亚洲。那么一个例子就是说，号称先进文明的美国到今天还在为戴不戴口罩争吵不休。美国号称有世界最好的医疗体系，至少是世界上最昂贵的医疗系统。按照2020年数据，美国人均的 GDP 是差不多6万3千美元，而人均的医疗效费用是11万美元，是西欧国家的两倍。但是在新冠病毒前是如此的不堪一击，新冠感染人数将近4800万，全球第一，超过全球感染的六分之一。每100万人因为新冠死亡的是2388人，全球2338人，全球第十八。台湾是183，香港是190，中国是大陆是207，中国大陆每100万人要3个人。那么我想，为什么华人地区表现如此之好？难道不是因为传统文明的一个福佑吗？所以呢，今天呢，美国人民啊，对于美式民主的信心已经达到历史的最低点。根据盖勒普从1973年连续到今天的民意追踪，美国人民对于美式民主的四大支柱中间的立法、司法、媒体是三大支柱信任度都在20%左右，对总统的信任度40%左右。现在美国人民对国家权力机构中啊仅存的信心是军队，几十年来一直在50%以上，91年最高85%，2001年还有69%。但是军队的骨干，校尉军官及士官、退役军人及治安人员，大多对精英阶层不满，因此在1月6号冲击国会事件中有不少的参与者，这显示美国民主的深层危机。那为什么造成这个现象？最主要原因是因为美国政府已经背叛了建国的时候的执政文明的理想，就是美国宪法的所谓的 general welfare， 林肯的 of the people by the people and for the people， 变成了金融寡头啊这个维护私利的一个工具。那么这张图呢有两条曲线，一条是生产力，就是黄点的曲线，另外一个粉红的就是平均的工人工资的曲线。这张图涵盖1948到2019年，这张曲看得很清楚，生产力是在线性的增加，但是从1973以后，美国工人的工资就基本上增加的非常少，那么制度出现了问题。那么所以美国今天呢面临的非常严重的经济跟金融危机，最大问题是1%的最富有者占有了75%的社会总资产。那么 CEO 的年工资
是普通工人的320倍，而很多工人呢，每周工作40小时，仍然生活在贫困线之下。新冠病毒以后，很多工薪阶级失去工作，但是美国大约有650位亿万富翁的净资产增加了15000亿美元以上，他们现在的价值总价值超过5万亿美元。同时呢，最近我们知道，因为全球战略那个产业链的失衡，还有美国国内港口啊、陆路啊这些货运的这种效率不好，物价高涨，而且缺货，将会危险到感恩节跟耶诞节的这个最重要的销售季。所以新冠病毒以来啊，美国经济几乎没有任何好消息，但是股市却节节高升。标普500指数从2020年3月16号新冠早期的2305点到11月5号的4687点 ，double， 怎么回事？因为联储会用量化宽松1年半以来，直接注入了4万多亿美元，然后透过银行和金融机构的信用贷款，又加大了货币流通量。这些钱很少投资于生产力的提升，而是主要用于创造资产泡沫。这呢，一定会造成更大的这种贫富差距。同时，美国面临的军事危机，过去30年，美国没有打过仗的文职战略家，往往比打过仗的军人更喜欢滥用武力，造成今天的美国的许许多多问题。最重要的就是美国的军队介入事情太多太早，是没有足够的资源应付最大的威胁。那么，按照美国朝野的绝大大多数人共识，那就是中国跟俄罗斯。那么，随着台独思想在岛内的高涨，今后几年最可能爆发冲突的地区就是台湾海峡，但是美国也没有财力支撑在台海的一场战争。按照斯德哥尔摩和平研究院的数据，2020年美国军费是7780亿美元，世界第一，占 GDP 的 3.7%， 而且世界第二的中国呢是2520亿美元，仅占 GDP 的 1.7%。 按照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估计，如果用购买力评价，就 PPP 来计算，中国2021年的 GDP 是26.7万亿美元，而美国是22.7万亿美元。同时，建设类似的军事装备，中国的成本如果用美元计算，是美国的一半或者更少。所以呢，美国如果想希望用拖垮苏联经济的军备竞争的方式来拖垮中国，这是不可能。结果呢，可能是美国的自己先被拖垮。那么2019年美国的前国防部长 Robert Work 那么公开总结了一系列的机密的模拟战争游戏的结果，他的结论是，当我们与俄罗斯和中国作战时，美国会被痛扁。那么好像纽约时报所总结的，在最近18场涉及中国在台湾海峡的五角大楼战争游戏中，18场美国都输了。10月27号，美国参谋首长联席会主席马克米利将军在接受电视访问时说，我们看到中国测试一个非常重要的高超音速武器系统，这是一个非常接近 Sputnik 的时刻，也就是说当时苏联在1950几年放卫星的时刻。麻省理工学院的教授 Taylor Fravel 表示，高超音速滑翔飞行器可以帮助中国让美国导弹防御系统成为无用。雷神的首席执行官也说，中国实际上已经部署了高超音速武器，美国在发展高超音速技术方面至少比中国落后几年。同时呢，美国呢最近公布一个报告说，人在人工智能、量子计算、生物技术、半导体和自动化系统这五大领域会决定未来美国的地位是否会被中国取代。美国深深感受到中国庞大的科技专业学生人才及高速度进步的威胁。那么孟晚舟事件点燃了美国对中国以华为公司为代表的高科技领域的全面的进攻。
它的本质就是以法律为包装的一个政治实践，而它的结束也代表了三年来中美全方位博弈后的不得不的政治妥协。孟晚舟被释以后，前法国那个奥斯顿的高官呢，皮耶鲁奇说，因为他也被美国抓了，他说我没有孟女士那么幸运，我的公司并没有给我提供那么强大的支持，我的祖国呢也没有给我提供强大的支持。那么拜登上任后，他面对了一个烂摊子，他也知道几十年的积弊要改革岂能是一朝之功，所以他的大战略是稳定大局，争取时间，重建美国。他的对外的主要的目的就是延缓中国赶超美国的时间，他的策略就是塑造中俄为敌人，转移国内矛盾。具体的手段，第一，高举民主价值观，组织以英美为核心五眼联盟次之的不同层次的对中俄的统一战线。第二，利用台湾这个棋子牵制中国。第三，对中俄进行军事、政治、经贸及宣传各个领域的竞争和威慑，但是绝对要避免全面冲突，因为那是最大的灾难。同时致力于国关键科高科技领域与中国脱钩。此外，在对美国有利的领域，如气候问题和中俄合作，那么最近中国跟美国达成了这个关于这个气候领域的一些新的突破。但是呢，这种在对自己有利的地方希望合作，然后却频频挑战中国的根本利益的这种两面手法，怎么可能会不导致更激烈的冲突呢？那么为了配合拜登的大战略，也为了他蔡英文自己的利益，蔡英文在双十文告公开提出两国论，也就是说不更改国号为台湾国，而是在中华民国的名义下加速去中国化。具体的措施就是塑造台湾不同族群的台湾命运共同体，来对抗传统的中华民族的共同体。在意识形态领域呢，用坚持自由民主的宪政体制对抗大陆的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民主制度。但是呢，即使台湾人民不能够接受大陆的制度，那么一国两制不就是满足台湾坚持自己制度的要求吗？所以民主宪政呢只是一个口号。真正反对的是九二定义的宽松的一中原则。他另外两三个坚持就坚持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坚持主权不容侵犯并吞。但是要想解决台海危机啊，必须回归历史事实，那就是两岸现状是中国内战的延续，所以不存在主权的问题，而只因为中国主权没有分裂过，而是治权的分裂。如果不接受这个现实，两岸就不可能有谈判，那么台海危机就会持续，问题是谁先承受不起。蔡英文的第四个坚持就是中华民国的台湾的前途必须遵循全体台湾人民的意志。当然了，台湾人民对于如何和平统一有发言权，因为这属于中国内部问题。但是如果要想独立，那么就必须得到全国人民的同意。片面宣布独立必定会导致战争。台湾当局跟老百姓都喜欢用美国的民主做标杆。那么就用美国南北战争为例，按照美国建国时的宪法，美国是合众国，各个州也是各个国家自愿加入，当然也可以自愿离开，所以南方要求独立是合法。但是林肯为达到维持联邦统一的目的，不惜违反当时联邦最高法官 Roger Taney 的判决，但是呢他违法了，但他却成为了美国人民公认的仅次于华盛顿的最伟大总统。客观的事实显示，台独或者无限期的独台啊，都意味战争，而台湾人民普遍希望和平。蔡的做法是违背台湾人民的最重要的意愿，
所以呢，只有增加战争、经济还有其他各种方法的压力，台湾人民才会珍惜认同一中的可贵，才能促成两岸的谈判，也为台湾争取最好的和平统一条件。那么拜登呢，事实上搞两国论，他事实上是就是不给中国再延续过去这种模糊一中的空间，直接挑战中国的底线，当然这倒是非常危险的一招。他为什么这么做？第一，他的国内面临重大的危机，需要转移人民的注意力；第二，他和蔡英文配合挑战中国的核心利益，如果中国没有办法做出有效有力的反击，那么中国就会在世界各国面前丧失威信，会严重危害了中国崛起的大国梦。那么中国呢，又将如何保护一带一路沿线的中国利益？如果这样子，那么美国和拜登就是胜利者。此外，拜登认为中国在各方面的进步速率远远超过预期，时间对美国不利，所以呢，他希望借这现在的这种威胁手段延缓中国崛起，同时呢，争取到从中国得到更好的利益交换。此外呢，美国非常担心呢，蔡英文所代表的反华势力被台湾人民抛弃，也丧失了一个围堵中国的有力棋子，所以会竭尽所能利用这个棋子，直到他不得不被抛弃，这就是现实。那么大陆这边可能反应的有三个：第一个就延续过去的做法；第二个就严正表达中方的红线及后路，加强用直接、非直接军事手段的一切手段，包括经济、法律等等，对台湾和美国施加压力。那么中国最近的一系列做法显示，这个可能是中国的新策略。另外，如果情势恶化，他们也必须要加速国内战争动员的准备，对台海、南海、西太平洋区域加强军事威慑，同时争取国际的联盟支持。让和平统一是中国的最大希望，正如习近平在10月9号的谈话一样。但是树欲静而风不止，中美关系和台湾关系已经进入了一个高度紧张的时刻。延续过去的做法已经不足以保护中国的最低尊严。越来越多的大陆同胞也认识到，单纯的对台湾释放善意很难改变台湾的敌意。没有棒喝，台湾人和人民不可能动武，打得一拳开，免得百拳来。大陆最近政府和民间高度回顾抗美援朝历史，难道没有现实意义？所以今后两年将是决定中美未来国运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拜登的危险挑衅反映出拜登和他团队的根本的问题，就是用过去的霸权思维面对中国的崛起，在台湾问题上冲击中国的底线，最后一定危害拜登的最终目的，也就是说忠心美国，也更可能将会使得对美国讲，把一个原来可能是朋友的有好感的一个伟大的民主中国变成一个可怕敌人，而且会促成一个美国无论如何都不可能战胜的中俄联盟。制造两岸对立的政策只会给台湾和美国人民带来立即的危机。美国和台湾呢，都需要改变政策，需要鼓励两岸互相增加善意。过去了几天，白宫的国安助理沙勒文强调，美国不寻求与中国发生新的冷战关系，而是寻求一个稳定的美中关系。那么然后呢，就传出来习近平和拜登将在11月15号视频会晤。我想显然呢，中美两方都觉得要管控两国关系的危险的恶化，但是根本之计是拜登团队需要听美国智者忠告，改变心态。尼克森在1994年在他的书 Beyond Peace 上面说，美国许多人常用民主和人权教训中国，这在现在就是没有深思熟虑过的不适当的指控。十年以后，这种指控就是无关紧要，因为中国根本就不反应。20年以后再谈这个问题就是可笑。汉廷顿在他1996年的不朽巨著 Clash of Civilizations 中清楚地指出，避免全球文明战争取决于世界领导人接受
合作来保持全球政治的文明多样性。曾任卡特总统的国家安全顾问 Brzezinski 在2011年为再版的《文明冲突》写前言中说，许多美国人常用简单的口号，我们爱自由，他们恨自由，处理复杂的文明挑战问题，难怪由此产生的简单的煽动性的政策造成自我毁灭性的结果。这些智者的忠言都是在美国国力还如日中天时候说的，他们的话在今天更是好像夏天中的新凉季。50年前中美关系的奠基者 Kissinger 在今年4月23号说，当今世界任何国家都不可能实现霸权，每个国家都可以用最大的限度的发挥自身的潜力，但是没有任何国家拥有支配整个世界的潜力。在中美关系的下一个阶段，两国应该继续求同存异，在平等和互不干涉的基础上积极参与国际合作。美国的对台政策正在转型期，我认为呢，最佳的选择是善用美国残存的对台影响力，积极促成两岸迈向和平统一，才能为三地人民争取最大的利益。那今天秦大师也讲了，刚刚很多嘉宾也讲了，在美华人必须尽一切力量把这些正确的声音传播给国会议员官员和我们的朋友美国朋友。谢谢大家，非常感谢我们张文基教授精彩的演讲。那接下来呢，进入我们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各兄弟会的视讯发言时间。发言的内容仅限为当前中美形势下如何做好中美友好关系以及如何发展会务工作。每位发言人的发言时间为8分钟，我们会在最后还剩1分钟发言时间的时候给予铃声提醒，请大家务必把握好发言时间。那首先第一位有请美西合统会会长张静静女士发言，时间为8分钟。各位领导，各位会长，大家好，我是美西合统会会长张静静，很高兴参加今天的会议。美西合统会在历任会长，特别是在吴友谊理事长的带领下，团结本会同仁，共同努力，为反独促统做出了积极的贡献。尤其是2019年11月2日，本会举办的海峡两岸和平统一高峰论坛，暨全美合统会联合会年会，取得圆满成功，在各界引起广泛的关注和充分肯定，达到了很好的宣传效果。今天，中美关系和两岸关系都处在一个历史的关键转折点上，台独势力挟洋自重，以武拒统，妄图把台湾从中国分裂出去，台海局势面临严峻复杂的局面。我们合统会的宗旨是坚决反对台独，为中国的和平统一而努力奋斗。为此，我们有几点想法与各位同仁交流。第一，认真学习，深刻领会习近平主席关于解决台湾问题的重要讲话，明确中国必须统一也必然统一的硬道理和各项对台方针政策，并向台湾同胞、海外华人华侨积极宣传。我们要坚定信念，充分发挥合同组织的先锋领导作用，团结一切可以团结的力量，营造和推动广泛、浩大而强烈的统一声势。
有组织、有系统、有计划地制定策略和方法，尽最大可能地加大对外舆论宣传工作，与中央同步参与推进统一进程，形成国内、台湾、海外三方同时围堵台独、宣扬悲统的磅礴力量和局面，有效助力祖国的复兴大业。第二，广泛团结台胞参加到反独促统的运动中。本会成员来自两岸三地，很多台胞都与台湾社会有着各种的联系，也经常回台探亲、参与选举投票等。我们要鼓励他们进一步深入台湾社区，做好反独促统工作，同时要探讨如何更有效地深入做好海外台胞的联合齐独归统工作。三，广泛团结美国华人华侨，团结各社团，包括同乡会、商会等组织，争取更多的侨胞参加到反独促统的行列。本会成立了湾区侨团、促统交流群和美西合同会顾问群，壮大了我们反独促统的队伍。前年的高峰论坛时，有四五百人参加我们的大会，声势浩大，影响深远。今后我们要更加继续努力。四，利用各方资源，尽可能与美国主流社会建立必要的沟通交流渠道，争取更多中美友好人士，特别是有一定影响范围和能力的官员、议员等的支持，并通过他们进一步影响更多主流社会的观念态度，让其明白以台湾为中美竞争的棋子的手段完全是徒劳的，是对中国文化和历史的严重误判，不会为其带来任何的利益。在支持赞助各层次的选举中，要明确理直气壮地表明我们的立场态度，并监督他们的言行，不投票、不捐助任何支持台独的参选人，对台独分子列名单，形成一股扶正去邪的力量。五，全美合同会联合会是全美各地合同会的组织，建议对台独政权的倒行逆施要及时发出我们的声音予以揭露，对美国个别政客肆意破坏中美三个联合公报、不断窜访台湾的行径要及时发表声明，坚决反对。在当前这样一个前所未有的形势下，更加紧密一致地联合起来，统一对外，共谋大业。我们处在一个伟大的时代，中国的崛起不可阻挡，解决台湾问题是祖国实现第二个百年目标的重要一环。我们合同会肩负重任，同时也深感光荣，因为在祖国崛起的伟大征程中有我们的努力和贡献。谢谢大家。感谢我们张静静会长的发言。那接下来有请休斯敦合统会副会长乔凤祥先生发言，时间为8分钟。各位同仁大家好，我是休斯顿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副会长乔凤祥。首先我代表休斯顿合统会以及我们的徐宗焕会长，感谢旧金山中国统一促进会和其他有关社团的同仁在疫情肆虐期间
克服各种困难，成功的主办了今天的联合会年会。同时也感谢主办单位允许我代表我们的徐会长，他今天那个做了牙齿的那个手术啊，我代表徐会长向大家简要的汇报一下我们的三点心得。一，凝聚磅礴力量，实现祖国的完全统一和民族的伟大复兴。台湾问题是中国内战的遗留问题，早在50年代，中国政府就开始考虑以和平的方式解决台湾问题。55年5月，周恩来总理就提出愿意在可能的条件下争取用和平的方式解决台湾问题。56年4月份，毛泽东主席也提出了和为贵、爱国一家、爱国不分先后的一系列主张。70年代，随着中美建交以及中国步入现代化建设的时代，正式的提出了和平统一、一国两制的方针。这是中国政府的坚强意志，也是两岸全体中国人以及海外华侨胞的共同的愿望。上个月，习近平主席在纪念辛亥革命110周年的大会上，再次揭示了国家和平统一、民族复兴的历史大势，不仅指出了迈向第二个百年的新征程上对台工作的根本方向，更是凝聚了全体中华儿女和海外侨胞众志成城实现祖国完全统一的磅礴力量。尽管目前台湾局势错综复杂，岛内台独势力嚣张，但是中国政府仍在以最大的诚意，尽最大的努力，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和平统一对两岸的同胞和中华民族的整体利益最为有利，但是和平统一有一个必要的前提，就是要坚持一个中国和九二共识。两岸同胞血浓于水，守望相助，理应携起手来共谋和平，一起推进祖国和平统一，实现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实现中山先生首创的振兴中华的伟大理想。二，排除外来干扰，严惩死硬台独分子，坚决反对任何形式的台独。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内政，不容任何外来势力的干涉。目前岛内的民进党当局和台独势力日益猖狂，常常挟洋自重，见利欣喜，逐步利用去中国化推动建独，同时与境内外各种分裂势力相互串结，企图抱团取暖，割连作乱。台独违背了两岸中国人的根本利益，是一条走不通的死路，也得不到世界上爱好和平的国家和人民的真正的支持。全世界包括美国在内，有180个国家在坚持一个中国原则的基础上与中国建立了外交关系。一个中国的原则是国际社会的普遍共识，是公认的国际社会关系的基本准则。最近大陆方面将依法对列出了清单，对台独的顽固分子包括苏贞昌、尤戏坤、吴钊燮等追究刑事责任，终身有效。同时还公布了惩罚这几个台独分子的具体措施，包括禁止他们本人和家属进入大陆和香港、澳门，以及禁止他们在大陆经商牟利。这份名单的产生意味着我们早前制定的反分裂国家法已经不是一部沉睡的法律，它不仅在打击台独群体，而且在精准地打击死硬台独分子，反独促统的行动和措施在进一步落向实处。目前这份名单暂时还没有包括蔡英文和赖清德，这显然是给两岸关系的发展留有余地。但是如果民进党和岛内台独势力不引以为戒，那么这份名单就可以随时增加，包括列上蔡英文本人。三，继续促进美中友好，为两岸与世界和平做贡献。一个星期以后，世界乒乓球锦标赛的决赛将在休斯顿举行，正好时逢中美乒乓外交50周年，休斯顿的侨胞正在利用这个契机，联合了休斯顿体育局、国际乒联、美国乒乓球协会、乔治布什美中关系基金会等主流机构举办各种活动，
隆重纪念这个重要的历史事件，借此机会从民间继续推动美中关系，促进美中友好发展。美中关系在五十年以来经历了各种风雨，也取得了丰硕的成果，为两国人民带来了巨大的福祉，为世界和平做出了不可替代的贡献。三天前的11月10号，美中两国达成了双边气候协议，加强应对气候变化合作，减少甲烷的排放，逐步淘汰碳使用和保护森林。两天后，美国时间的11月15号晚上，习近平主席将与拜登总统举行首次的视频会晤。我们衷心希望美国和中国继续合作，同时管控好分歧，推动两国关系重新回到健康稳定发展的轨道。借助民间和政府之间的共同努力，两国之间能有一个缓和紧张关系的线路图。海外华侨的个人力量虽然单薄，但是聚沙成塔，聚力磅礴。我们共同努力，发扬愚公移山的精神，一起为推动美中两国关系进一步友好发展，为维护两岸和世界的和平做出自己的贡献。好，谢谢大家。感谢休斯敦郭能华乔凤祥副会长的发言。接下来有请华盛顿合同会会长郭能华先生发言，时间为8分钟。尊敬的组委会主席及组委领导，各位嘉宾，各位侨领，合同会的会长以及与会的领导们，大家好，我是华盛顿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的现任会长郭能华，非常高兴参加这次会议，根据本次年会组委会的要求做8分钟发言。第一个问题呢，主要谈一下关于中美关系以及自己的一些看法。当前中美关系的发展呢错综复杂，我感觉到应该呢要从制度层面和发展道路方面呢来看待一下。中国共产党自成立之初就是为中国广大穷苦老百姓谋福利，夺取政权后在中国这块土地上励精图治，发愤图强，改变了几千年来旧中国的面貌。新中国成立之初，多少人持怀疑态度，认为中国共产党和中国政府不可能为劳苦大众谋幸福。实践证明，中国共产党和他领导的政府的确是为老百姓服务的，彻底颠覆了过去历代统治者为一己之私自家天下维护统治的历史。进入新世纪，中国人民团结一心，努力建设自己的家园，在短短的40多年里边，由落后急起直追，成为全球第二大经济体。实行的一带一路、人类命运共同体，使中国人走出国门，与世界其他国家合作，共同发展经济，改善人民的生活，使得不少发展中国家正在体会和认识到中国的政治制度和发展道路是值得学习和借鉴的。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经验正在影响和改变整个世界。反观美国，作为头号世界超级强国，在经历了伊拉克战争、海湾战争，尤其是深陷阿富汗战争泥潭20多年，消耗了太多的国力，由本世纪初号称可以同时打2场战争的超级力量，变成财政捉襟见肘，赤字达到天文数字，应对疫情不利，国内族群矛盾激化，在世界范围内石油美元霸权正在不断受到强有力的挑战，各个方面都说明美国的体制出现了大问题。如果不能提出有力措施，拿出好的药方，进行美国国内的深化体制改革，作为全球第一的超级大国，也是要有衰弱和轰然倒塌的那一天。所以这是属于制度和道路方面的层面上的这个发展。拜登上台以后，使出了一套与特朗普完全不同的招数，除了继续延续特朗普的贸易战，另外
运用他几十年政治生涯的各种经验，企图遏制中国的发展速度，并减弱中国在世界上不断上升的影响力，以此应对来自中国的强力挑战，包括新疆棉花问题，继续支持香港的操纵港独，另外呢，支持和操纵五眼联盟以及几个其他欧洲小国里的少数反华人员，不断释放反华言论和干涉中国内政甚至主权，给中国国内添乱，达到影响中国发展的目的。所有的手段在以往对付其他国家的有效措施都被中国一一化解，东西方制度和理念的碰撞在今后的五到十年里边将会有逐渐明显的显现出来。世界潮流浩浩荡荡，顺之者昌，逆之则亡。全球一体化是不可逆转的趋势，人类命运共同体是世界各国和人民的呼声，改善民生提高经济是人类共同的向往和努力目标。中美两个大国坐下来减少冲突，展开合作，公平互利，合作共赢，是对全世界最大的福音，反之则是全人类的灾难。自己个人对中美关系的预判，第一，看上去剑拔弩张，但是在全球一体化的大趋势下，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相互都有需求。美国在各种手段齐出的情况下，若仍不能遏制中国的崛起和发展势头，只能坐下来以谈判为主。对于台湾问题，美国不断用台湾问题挑动中国的底线，其目的就是挑起海峡两岸的战火，以达到遏制中国发展的目的。所以美国是最希望两岸之间发生动荡的角色，由代理人出面打先锋打头阵，做试探是美国的上上策。台湾民进党和蔡英文之流不断受到美国和西方反华势力的怂恿和打气，近一两年来越发鼓噪，跃跃欲试，向台独方向发展，挟洋自重，以美谋独，妄想能在中美两个大国的博弈中侥幸达到台独的目的。明眼人都能看出来，台湾就是美国手中的棋子炮灰，即便蔡英文及民进党早已心知肚明，但是他们仍然想要趁机一搏。台湾是中国人的，是中国的一部分，是中国的核心利益，是中华民族实现伟大复兴必不可缺的一块。只要中国政府和人民展现出为了国家和民族的统一大业不惜破釜沉舟和必死的决心，世界上没有任何国家敢碰触这一底线。对两岸关系，我们应当继续坚持合统的主线，坚持九二共识、一国两制，继续采取各种和平和理性的手段措施，保持和加强两岸的经贸往来。另一方面，要向全世界进一步宣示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为保护国家的领土完整要有无与伦比的坚定信念，要向全世界宣告打台湾牌是不可能遏制中华民族的崛起的。同时我们手中要牢牢把握住主动权在我，解释权在我，要不为所动，敢有作为，不受任何外部势力的影响，按自己既定方针前进。俗话说，任凭风浪起，稳坐钓鱼船，不管风吹浪打，胜似闲庭信步。看似剑拔弩张，风急浪涌，实则仍有风平浪静的契机。我们要用高超的智慧化解各种危机。最后，对海外合统会的发展有几点建议。几十年来，生活在海外的华人为了中国的统一和中华民族复兴做出了积极的贡献，成为海外华人中国和平统一的不可忽视的力量。我们全美合统会联合会发展到今天已有20个成员，来自全美各大城市和地区，正是我们大家和我们的前辈无私奉献共同努力的结果。我们更应该团结一心，齐心向前，努力加油，珍惜今天我们所取得的成果。
第一，要加强各合同会之间的联系。疫情出现后，使得大家见面的机会骤减，以往的年会也不能够以现场形式举行，但是视频连线的工具发展的迅速并不断完善，建议合同会联合会以不定期或定期的形式举行联席会议，相互联系交流经验，进一步取得思想和行动上的统一。第二，需要做更细致的工作，广泛传播和平统一思想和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的理念。已经超过八分钟，请把握时间，谢谢。马上就结束了，让更多的主流社会听到和知道我们的呼声，加深对我们的了解，深入细致的工作非常有必要。第三，最后一条，全美合同会应当举行共同的联合发声，向主流社会和其他的族群发出我们坚持中国和平统一的声音，谢谢大家。好，感谢我们华盛顿合同会郭能华会长的发言。接下来有请纽约合同会会长马悦先生发言，时间为八分钟。各位领导、各位会长、各位嘉宾，大家好。非常高兴能够参加今天的会议。在此呢，我也代表纽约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向大会的召开表示热烈的祝贺，也向此次会议的承办方承办单位旧金山统促会表示感谢和热烈的祝贺。关于中美关系以及两岸形势的这个大方向的一些问题，之前的几位会长嘉宾前辈们已经做了非常深入的分析和说明。那么接下来我的发言呢，主要专注于三点一方面呢，是对过去两年我们纽约合同会的一些会晤情况让大家做一个简短的汇报第二呢，也就当前的形势这个中美关系的形势以及新冠疫情的形势使我们在美的这些反毒促进组织尤其是我们纽约合同会所面临的一些问题以及一些解决的方式方案向大家做一些说明和汇报最后呢，我也会这个简单的讲一下我们关于明年承办全美大会的一些想法到目前为止那么过去两年呢，可以说是一个非常特殊的阶段大家都知道这个世界呢受到新冠疫情的影响使我们的生活工作等等各方面呢都有了改变。那我们纽约合同会呢当然在面对疫情的同时也做了一系列的工作和活动。首先呢，在去年的一月份我们组织会员和我们的顾问朋友们大家共同的为协助祖国抗疫为祖国同胞筹措这些抗疫物资做出了非常大的努力。我们的很多的会员有钱出钱，有力出力为了为我们的祖国同胞捐献物资，共度难关。那紧接着呢，在去年的三月份开始这个国内的疫情得到了初步的控制，但美国的疫情呢又日益严重以来呢我们又组织我们的会员同胞们大家一起守望相助为我们有困难的尤其是年长的这些会员们和我们的同胞们提供必要的帮助和协助。同时呢，在中国驻纽约总领馆的号召下呢，我们也参与了这个救助协助这个留学生至美留学生的一些工作。我们纽约合同会呢主要负责这个帮助来自一些少数民族地区尤其是侨胞比较人数比较少，没有同乡会的一些像这个西藏新疆宁夏甘肃等等这些地区，以及我们来自港澳台的这些留学生朋友们，给他们提供必要的协助。与此同时呢，最近这两年呢，也可以说在中美无论是两岸关系上还是中美关系当中，就像刚才几位嘉宾讲的可以说是多事之秋这个两岸之间以及中美之间发生了很多的事情。那么在每一个关键时刻关键节点呢，我们纽约合同会呢就像全美各地的合同会一样，我们都把握时机不断的这个代表我们的侨界发声尤其是当美国的参众两院通过一些涉及到
西藏、新疆、台湾、香港等地的这些反华法案的时候，我们都会以这个发表公开声明，这个在报纸上发表声明，以及这个开展这个网上座谈，以及甚至直接去信给我们的这个白宫美国总统进行这个发声，进行抗议，进行说明，做出了大量的这一方面的工作。同时呢，我们也不断的一如既往的跟岛内的统派朋友们保持着联系，给予他们支持给他们注入力量。那么在最近呢，我们还在通过这个线上的方式呢举办了一个两场大型活动。一个呢是纪念辛亥革命110周年的大型纪念活动，我们邀请了中美两国以及海峡两岸的专家学者和各界的人士举行了一个座谈和图片展非常的成功。另外就在上个月呢，我们纽约合同会呢还支持我们旅美的藏族同胞这个来自北美各地的海外藏族同胞支持他们举办了一场非常规模非常大影响力非常大的一场纪念西藏和平解放70周年的一场座谈这就是我们过去两年呢所做的一些工作。那么众所周知，最近这两年呢对于我们全美各地乃至是世界各地的这个合同会来讲呢，可以说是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时期首先一方面呢，这个新冠疫情导给我们的这些会员、我们的顾问、这些朋友们，或者说所有的这些海外的同胞们都带来了非常大的影响，影响着大家的生活、大家的事业这个包括我们很多一些会员呢都在个人的生活当中都遇到了很多的挑战但是与此同时呢，大家依然非常积极的参与合同会的反独促统的工作以及推动中美友好的一些活动于此这个当然疫情呢除此之外呢还给我们带来的一个影响，就是我们很多线下的活动，尤其是大型的这个聚会的活动呢就没有办法举行了，所以呢我们从线下转到了线上使得我们最近两年的活动大部分都是通过线上所举行的另外呢，中美关系呢可以说是最近这两年呢这个形势非常的严峻，不容乐观，之前几位会长也都提到了。那么按照我们的这个判断呢，我们认为就是一方面我们不能失去信心，因为我们相信长远来讲中美关系一定是向着好的方向发展的，因为两国的这个对抗对任何一方都没有好处长远来讲两国只有友好才能这个有造福于两国人民但是与此同时呢，我们也要清楚地意识到这个在这个可这个最近期内两国关系如果期望有这个两国关系有明显的改善的话也是不现实的我们生活在美国的朋友们都能感觉到中美关系有很多中美之间有很多的分歧，包括美国社会从社会大众到官方到各个领域对中国的都有很多的这个顾虑、猜忌，甚至一些反华的一些思潮，这个短时间内是不会改变的所以我们呢对中美两国的这个关系的这种改善短期内的快速的改善也不能抱有太大的幻想。那么在这样的形势下，在这样的情况下，当然我们旅美的华人华侨留学生都会受到不同程度的影响。我们看到很多这些留学生中资企业包括华人华侨的侨团呢也都受到这个中美关系紧张以及美国的这些反华思潮甚至这些反亚裔的一些思潮给带来的一些困惑。那我们合同会呢作为一个有政治立场的一个机构呢，那对我们的影响呢当然是更加的大我们的无论是我们的会员从个人的层面上还是作为一个会都受到了很大的压力然后很多其他的侨团呢这个我们的顾问当中呢由于受到各种各样的压力呢在近两年呢对我们的态度呢有时候也会发生一些变化，这些都是可以理解的也都是意料之内的面对这样的形势呢我们呢一方面呢提醒我们的会员把握时间，谢谢。好的，
同胞朋友们呢能够遵守美国法律，保护个人的安全啊，这是首要一点最重要的。但与此同时呢，我们也要理直气壮地做我们认为正确的事情，所有有利于中美关系的，有利于两岸统一的事情，我们做的都没有错，合情合理合法，我们该做的事情要理直气壮地做下去。同时呢，我们也要积极地发挥自身优势，向美国的朋友们，尤其是美国主流社会啊，讲中国故事，传播中国声音啊，这个推动中美关系向健康的方面发展啊，这是我们目前的所做的一些努力。那么最后呢，我简短的向大家汇报一下我们明年的这个一些安排，因为明年呢是我们纽约合统会的40周年，成立40周年啊，所以呢，在这个时候呢，我们非常感谢大家对我们的支持啊，我们希望呢能够明年能够承办全美大会啊，这已经将是我们第三次承办全美大会，我们在2012年和2017年分别已经办过两次了，这是第三次。当然呢，这个呢，我也希望能够有更多的细节跟大家分享。但是呢，问题呢是现在目前的这个情况不断的在变化。那么明年10月、11月，就明年差不多这个时候呢，疫情的情况会是怎么样？然后国际旅行方不方便，国内能不能派团组来参加会议，我们全美各地的朋友能不能很方便的来参加，然后这个集会会不会有人数的限制，现在呢都还是不明朗，所以呢我们会继续的呢关注这方面的一些信息，然后及时的向大家汇报。好的，那我的发言就讲到这里，再次呢感谢大家，然后呢也预祝今天的会议能够圆满成功，谢谢。好，感谢马岳会长的发言。接下来有请北加州合统会会长戴奇先生发言，时间为8分钟。主席及慈会长、华俊雄会长，各位全美各地的会长，大家好。我是北加州合统会的会长戴奇。我个人觉得，今年正从去年以来啊，其实在我们美国地区或者海外地区啊，我觉得推动中国和平统一工作20年来，尤其是美国这20年来，我觉得是情况及这个各方面来讲是最不顺利的一年，或是最不顺畅的一年。那主要的原因啊，其实就是一个，就是中美关系的恶化，中美关系的敌对，而导致到我们过去20年在民间推动的中国和平统一的工作基本上重新归零，所以说很多人可能都会拿两岸关系或者是说一些别的方式来认为中国和平统一工作的目前面临的阻力，我觉得就是一个中美关系。过去20年来中美关系的友好，而导致我们在美国可以说是推动中国和平统一工作非常顺利，也得到各方侨界啊或者各方面的大家的支持，没有人认为这件事情是做的不对的，或者做的不应该做的。这里被中关系恶化，导致到可以说整个事情有了一个巨大的一个转变。我常常在发觉到，就是说中美关系的恶化，我们先不管美国的这个民间或者政府方面呢怎么来看这件事情，可是我觉得我们站在一个这个。希望他维护到过去的这个好时光的时候，我觉得我们美国侨界啊，特别要尤其美国华人啊，太远的我们管不了，中国大陆是我们管不了，台湾事情我们管不了。可是站在海外华人或者美国华人的一个立场来讲，我觉得我们必须维护这个中美的关系。像我个人就觉得，像我们这个合统会在微信群里面有2-3个微信群啊，基本上你打开一看，全是每天在这个可以。铺天盖地的在骂美国，我常常在讲，今天你要是身为美国政府或者美国群众或者美国人民或者美国民间，天天看到都是这种讯息的话，你会对中国有好感吗？你只能继续对立。可是对立的结果是什么？结果就是他拿台湾来做旗帜，来压制中国或压制海外这个支持中国统一的侨胞啊，包括美国政府的单位啊，情报单位啊。监督这个海外推动和平统一工作的这些华人，我所以说，我常常觉得，战狼式的外交，今天不适合在中美关系上面来做，啊，因为这中美关系的恶化来讲，就是我们对中国和平统一工作的大的退步，所以说，
我在这里就是希望能够从我们美国的合统会组织包括成员开始啊，我们不要把这个在中美关系的恶化上面啊推波助澜啊，然后在这个故意敌对，大家再看看这个国内的网络微信群里面铺天盖地的这批评美国，其实这样对中美关系是一点好处都没有的。当然我们不能说美国是十全十美，可是也不是像有些人想象的那么恶劣，我们自己生活在美国几十年，我们了解美国的状况，我们假如说认为美国是一个万恶不赦的一个地区或国家，我们早离开这里了。那之所以我们在这里安居乐业，美国有它成功的地方，有它讲道理的地方，那我们在这边不要住的这个地方每天享受着这里的生活，然后跟着国内的一些这个基础的一种论调啊，天天在骂美国，我觉得这个是没有意义的事情。那因为这样的对立到最后啊，我们先不要讲说全面的这个美国侨社社会，我们光讲在美国地区的台胞的社区他都不支持我们，他们不是台独，可是他认为今天这个你们这些人把中美关系这个每天对骂角度的角度，他不愿意参与，不愿意 involve 这件事情，不愿意说不要搅到我们啊，这种感觉。所以说你可以感觉到大家对这个包括台胞社区来讲，这一两年来对这个中国统一工作漠不关心啊，趋之若鹜啊，可以就离开越远越好。那今天我们台湾的状况我们不能去左右啊，那我们今天至少在海外我们不要推波助澜，要继续这个对中美关系中间的产生的破坏的作用。我常常这样讲，因为我曾经在合统会全美国合统会的群里面，跟包括全球合同会群里面提过这点观点，就是说不要天天去骂美国啊，对我们推动和平统一工作是没有好处的。结果里面好几个这个会员我都给点出名字来，马上围剿啊，马上围剿，称我为台独分子。我就觉得不可理喻啊。假如说今天在海外推动合同工作的人都是那么极端的人，都是那么左的人的话，这个工作太难推动了。我身为一个台湾同胞，我也是全美合统会或者全世界合统会少数的会长是来自台湾的。那我本身是新党北美地区的负责人，我也跟新党很多国内的朋友，包括新党主席各方面的大家都研究这个问题。哎，所以说这个问题就是说，包括新党很多人都认为说这个我们坚决反对台独啊，可是就是说没问题，对立或干什么。这个帮美国去打击中国啊，大家就是不愿意介入，不愿意再插手这些事情，我觉得特别困难，跟过去的可以同仇敌忾啊，对台独的这个观点呢有很大的一个区别。所以说我在这里就是奉劝大家啊，就是说我们在美国公民，我们希望这个中美的关系，因为中美的关系这个良好是我们推动中国和平统一最大的一个助力啊。假如说关系不好，我们这边所做的其实到最后都是没有用的啊，没有用的。因为这个我们不能忽视美国今天在世界上的影响的这个能力跟他的这个势力啊。今天这个台湾问题要解决，必须有美国的协助啊，就不是我们今天发动个战争，或者说我们今天用这种叫骂的方式，台湾就能回归的。今天这个台湾的回归，美国是一个重要的因素啊。我们当然他就要把它当做我们的伙伴啊，才能让美国一起跟我们来推动这件事情，让台湾顺理成章的回到祖国的怀抱。这是我今天的发言，谢谢大家。好，感谢我们戴奇会长的发言。接下来有请芝加哥合统会副会长周松先生发言，时间为8分钟。各位大家好，很感谢主办单位以及各位参与会议的各个会长、来宾们以及上级指导们。芝加哥合统会李会长给了我一个任务，就说希望我能代表芝加哥合统会做一些发言。当然也听了很多之前的一些会长对于台独的事情跟中美关系的事情发表了一些意见。
但是在我所经历过所看到的一些状况上来讲，毕竟我相信中美中间的关系有很大的一些争执或一些矛盾，很重大的一部分牵扯到台湾。然后我们的芝加哥特总会理会长就更希望我能做报告，就说我们在我们能力所及的范围内，我们怎么在做一些努力，让台湾内岛内的民众能了解中，就是说中，我们祖国是对台湾的老百姓有也能够一视同仁的照顾。其中就发生在今年的五月份，那个时候我是刚从台湾回到芝加哥，那时候我在四月底下旬回来的时候，台湾的整个疫情状况控制得非常的好，所以我回来了以后，因为一些状况发生了，然后赶回来，然后就我回到芝加哥一个礼拜不到，然后整个台湾的疫情就整个都崩盘了，整个发展的非常的扩散，就病毒扩散的非常严重。那时候我就碰到两个状况，就一个就是，有一些在越南工作，在台湾的年轻人在越南工作，他们也希望能够接受疫苗的注射。那个时候他们求告无门，然后他跟我联络，因为他们看到的讯息是中国大使馆就给的讯息是说你可以去上网络登记，然后中国会安排人去帮你做疫苗的接种。但是他们去登记的时候有个问题，就是当你在网络上登录的时候，他要求你要登录台湾，就说台胞证的号码。这些年轻人在那个地方工作，基本上是从来没有出过国，也没有进过中国大陆做旅游或任何形式的一些行为。因为他们没有这个东西，所以他们也没有办过台胞证，然后他们根本就没有办法做登记。那我就跟他们讲，你们有没有可能跟当地的大使馆或领事馆做联络？他们说这很难。那个时候我就发觉到这可能是个问题，然后我就直接跟李会长反映说目前的状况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协助这些从台湾出去的人现在在越南工作。然后当初我们会有一些有，然后李会长也义不容辞的马上就透过芝加哥总会就跟国台办做联络。然后很意外是在一个礼拜左右的时候，然后当地领事馆透过当地的政府安排了一些医务人员进到了工厂，他们不要求任何的文件，只要你只要是台湾来的，他就对待你如同中国大陆来的同胞一样接种疫苗。然后经过几个礼拜之后，第二剂疫苗也都接种完成了。之后他们回跟我回复，就说哦，这个事情发展已经进程到了这个地步。然后我就该问他说你的感觉怎么样，然后他给我的反应就说，如果这个叫做统战的话又有何妨。我就问他说我不太了解这句话。他们是说，当如果我们在需要的时候，一些嘴巴上说爱我们的，爱我们这个国家的一些政府，他更没办法实质上帮助我们，反倒是他们的嘴巴不断批评攻坚的一些所谓不民主不自由的所谓的中国大陆，但是他们却在这人民需要的时候，他提出了援手，提供了帮助。如果这样子的时候还要硬要被解读成所谓的统战，他觉得这种统战他认为是非常的好。这也是我听来我也觉得蛮感动的一部分。另外一件就是当台湾疫情整个爆发的时候，台湾这个民进党政府他根本就没有心要真正解决帮助老百姓解决疫苗的问题。他不断的处理做了一些很龌龊肮脏的勾当，但是他们就是不把疫苗进口。然后这个时候我就想到，就说我也跟李会长联络过，说那有没有可能国台办颁发一些方法，就说如果今天台湾的老百姓进到中国大陆了之后，你先登做一些登做用什么方法可以安排他们进去了以后就可以直接
在隔离饭店的时候，在住在隔离饭店的时候就可以 帮他们安排做疫苗注射。然后结果回应也非常确定，就是你只要在透过 台湾的一些 单位做了登记以后，什么时候到中国大陆，落地点在哪里，他马上就可以安排人在你 隔离饭店里边就可以 做接种了。我想这两件事情显做出一件事情，对于很多上位者所思考的战略的所谓战略的思考或一些其他的问题，我觉得那都是太高远。但是我们民间 既然属于民间团体，我觉得我们做应该做的比较务实的东西，不要去找打高调。我觉得我们就真正的让台湾老百姓能够了解到民进党政府 给老百姓的所有讯息不见得正确的。透过这样的方式，所谓台湾所谓的很多年轻人，就三十岁现在年龄在四十岁左右，差不多三十几岁的人，我们在台湾人认为他们叫自然毒。因为在透过李登辉教改过程中，把所有对中国跟台湾有任何的文化血缘关联，他透过了一些教改的方式全部取消掉了。如果今天我们还是举着大旗喊着口号，喊着一些不着边际的口号去怎么去和平统一台湾这件事情，讲句实在话，你要和就算台湾拿回来了，你怎么处理2300万人他们的心理上的抗拒？我觉得很多的东西中国人说常讲说浸润之政，你怎么我们必须要在很务实很基层的方面做一些东西，让台湾老百姓能感觉到中国政府对台湾老百姓是很好的，他也是关注不我们台湾跟中国大陆之间我们没有任何的问题，我们只有政治立场一些看法的问题，我们没有祖国认同的问题。但是我跟你说，透过教改这些问题都出现了，所以我们怎么透过什么实质可行的方法把这些东西真正做出来，让所有的人在台湾的老百姓感觉到今天回归祖国是对台湾下一代来讲是负责任而且会有帮助的事情。所以这就是我们这一次李会长希望我能提，就是说跟大家提供的报告，就是我觉得民间团体就做一些民间团体该做的比较务实低调的事情，不要去讨论一些大的战略，一些中美两大强权博弈的一些技术问题，我觉得我们接触不到，我们也不需要去过度的讨论。我相信我们在美国的华人也有很多人甚至可以用你的聪明才智跟回到祖国去贡献，去报效祖国。 在整个中美博弈大局过程中，我们能贡献的到，请把握时间，谢谢。 OK， 好了，我想我的报告也就到这里了。好， OK， 感谢各位。 OK， 拜拜。好，非常感谢我们周松副会长的发言。接下来有请德州合统会会长江正远先生发言，时间为8分钟。大家好，我是德州合统会会长江正远。我是来自台湾。我就少花一点时间了，就当前的情势啊，跟各位大家，请各位指教。我认为啊，现在中美当前的形势呢是非常的严峻，而且呢令人担忧。就在这个最近一些时候，美国的国务卿布林肯跟中国的外交部的王毅先生、杨洁篪先生他们呢会了几次面，结果呢每一次呢都是各说各话，都是不欢而散。其中最重要的原因是就是跟台湾有关，跟台独有关。这个台湾呢、是中国不可分割的领土。台湾呢的是中国战略的核心的地位。对不起，我牙齿不太好啊。不但不能够独立，不但不能够独立呢，而且连受到这个侵害都不允许的。如果有任何的国家他的军队驻进了台湾，那就意味着这个外国的军队啊就侵害到本国了。所以中国呢就必须
诉诸武力来维护这个核心的利益，因为台湾是中国的核心利益，无论是在国防上还有在各方面都是中国的核心利益，是不允许台湾独立的。我讲这个台独呢，也许啊各位还不太清楚这个台独有多么的复杂，就我所知道跟各位报告一下，台独呢分了几种，一种呢是原住民的台独，那是受日本统治时代那个原住民呢要台独，不准备让日本统治，那是最早的台独。后来呢有陈水扁的法理台独，陈水扁呢就准备进入联合国，然后变成台湾共和国变成合法，这是法理台独。而蔡英文的台独呢是文化台独，也就是渐进的台独，这个呢最无形也是最厉害的一个台独。所以现在台湾啊有大部分的人 80% 以上都认为台独是应该的，因为这些年轻人因为就是受到他的这个渐进式，也就是这个教育上的这个影响。另外还有一个台独，他在台湾呢被称为五一俱乐部，他这个五一俱乐部呢在英文来讲是 51st club 而不叫 51 club。 为什么叫 51st club 呢？因为台湾独立以后他准备规划到美国第51州。真正的这个台湾的真的要独立啊还受到日本人的鼓舞，因为我在5年前啊曾经看过安倍晋三呢写了一篇文章，他的这个文章里面呢就还是准备要侵华，要消灭中国，更要把台湾呢独立了以后可能要规划到这个日本去。因此就基于以上的这些理由，台湾在中国的战略的位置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位置。因此如果台湾独立就触及到中国的非常重要的核心利益，触及到中国的核心利益，那就是非要用武力来解决。所以呢我们都希望规劝美国，当然我们也是美国的公民了，我们希望呢在座的所有的这美国的公民能够规劝的美国的朋友们，尤其是美国的参议院或众议院的朋友们，让他们了解这是台湾是中国的核心利益，是不能够触碰的。如果台湾宣布独立，大陆是必定要用武力来解决，如果大陆用武力解决，美国要出兵的话，我们劝啊美国的朋友们不要去出这个兵，因为美国出兵永远都不会打胜仗。在美国的边这个美国的渤海、东海、南海这个地方打仗，美国派10条航空母舰来都不会赢的。所以呢我们劝美国的朋友不要派我们美国的 boy， 不要派美国的年轻人赴台湾打仗来送死来牺牲。这是呢跟各位啊特别在这边报告的。谢谢各位。好的，感谢我们江正远会长的发言。那接下来有请波士顿合统会理事长年益多先生发言，时间为8分钟。那个尊敬的各位前辈，各位领导，尊敬的池凤湖名誉会长、花俊雄荣誉会长、吴慧修秘书长，还有以及各位兄弟会的前辈们、会长们，大家好，我是来自波士顿合统会的理事长年益多，
很荣幸在这次年会上能够给我一个机会跟大家来进行一些探讨和交流。刚才听了很多前辈还有张教授关于这个中美关系、台海关系啊等等相关方面的问题的解读，感觉受益匪浅。那么从我自身而言呢，我目前做的工作呢主要就是在于大宗贸易这一块，那么我就想基于这一点开始谈起。那么刚才呢这个张教授说的一点我很认同，就是说不要局限于台湾问题去谈台湾问题，因为像台湾问题也好，中美关系也好，它并不是一个简简单单的一个政治问题，而这个政治问题的本身背后包含的是经济、文化、政治等等各个方面的一个综合性问题。那么我就像就以我现在做的大豆贸易这一块为举例啊，因为美国呢是大豆的一个全世界最大的生产国，中国是最大的加工国。那么在中国加入 WTO， 2001年加入 WTO， 美国这个政府签字的时候，签字其中一个条款就指的是，就是美国需要签字让中国加入 WTO 的主要条款是要求美国大豆进入中国零关税。那么就实际上导致美国大豆和中国大豆要形成一个价格的一个挂钩。而从去年啊，从前年2019年到2020年，整个疫情开始之后，由于中美关系的这个逐渐僵化啊，中国大豆和美国大豆价格就已经开始脱钩了。那么后来包括加拿大这个孟晚舟事件，其实上也是一个大豆方面的博弈，因为中国政府不允许加拿大大豆的船只靠岸，导致加拿大大豆价格呢普遍在4+2。人民币啊一吨来徘徊。那么当孟晚舟被放回国内之后，那么这个加拿大的这个商船可以靠岸之后，加拿大大豆又从4+2到了4+9。那么我们可以从这个经济关系来看，中美关系也好，台海关系也好，它更多的是一个从经济方面也可以做一些影响。我希望各位大家全美各个合统会的这个同仁们，可以在经济方面，在自己所做的实际工作上，对于台海关系，对于中美关系能够做一些影响。那么过去的两年来啊，我们波士顿合同会主要来讲呢就做了三件事情。第一件呢就是2019年的时候，当时这个港独废青在波士顿搞这个支持香港港独废青方面的游行，我们这边呢迅速反应，由我个人呢作为这个主要总发起人和召集人，然后当时组织了600多名这个波士顿的中国青年上街去游行。那这个事件呢被国内各大主要新闻媒体以及海峡两岸所共同关注，包括我个人当时在社交媒体上发的一些网络宣言等等之类的都受到大家的极大关注，这是我们做的第一个事情。第二个事情呢就是说，在去年从疫情开始以来，我们是双向的抗疫。去年的一月份开始呢，我们一月份到三月份，我们从美国组织了大批量的救援物资、抗疫物资直接空投到武汉同济医院。然后在后来中国疫情已经发展合适之后，李大林会长和我们个人捐款，包括有郭成等等的会员，我们一起组织努力把中国的抗疫物资又送回给了美国，尤其捐赠给了美国的哈佛医学院的那个妇女儿童医院，受到了美国主流社会的一个高度赞扬。然后第三个呢就是说，我们这两年一直在努力发展这个网络矩阵，我们联系了200多个爱国大 V， 我们在新浪微博包括在这个抖音等等新的社交平台上，我们现在有超过1亿多的爱国的粉丝。所以呢就是说对于我们自己的发展而言，未来工作发展而言，有几个板块我们是需要注意的。第一个是呢过去几年由于波士顿合同会相对来说比较默默无闻，比较低调啊，尤其是在刚刚成立的那几年，所以那几年的时候呢，我跟李大林会长，我们两个人是以个人名义非常高效的进行自我宣传，来吸引更多的人加入波士顿合同会。那么后来呢，由于我们这个全美合同会内部有一些兄弟会的一些这个对我们的一些大肆宣传，以至于我跟李大林，尤其是李大林会长，他的赴美签证出现了极大问题。他之前是学生签证，所以导致他后来呢，就是他赴美3次被拒签。那么这个情况呢实际上来讲给我们敲响了一个警钟，就是在之前吴慧秋会长也好，花旭雄会长也好，多次跟我们提过，就是我们作为海外留学生应该学会低调发展保护自己，我们之前还是太年轻不太懂这一方面。所以呢在后来我们被大肆宣传之后，我们现在改变了策略，我们现在波士顿呢由波士顿合同会秘书长李玉
他是这个东北大学的硕士，哈佛大学的博士后，由他带领大批量的青年的学子在波士顿当地进行波士顿合同会的工作。但是目前呢，我们都是以低调发展，尽量不宣传个人，而是宣传组织。因为现在波士顿合同会在波士顿侨界，尤其是留学生群体里边的名声名气还是可以的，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由于我们现在有刚才提到的有200多个这个爱国大 V， 我们有1亿多的这样一个爱国粉丝的情况，所以呢，我们也希望对更多的兄弟会，包括比如说华盛顿合同会、纽约合同会等等的进行一些宣传。各位在美国多年的老侨领，各位多年的反独促统人士，你们是不应该被历史忘记的，不应该被人民群众忘记的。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我们愿意承担起为大家做好宣传的工作，把反独促统事业宣传的红红火火。同时在上次我们那个2019年我们的这个搞这个港独废青游行的时候，我们就尝试过通过摄像机重点录像的方式，把一些港独废青的积极骨干的面部信息全部拍摄了下来，然后我们交给了国台办、中央统战部等等相关的部门，收到了比较好的效果。那么也帮助他们在确定台独港独各种独立分裂分子的情况下做出了一些帮助。那么在这个情况下，我也恳请全美合统会各个兄弟会能够在以后的活动中，如果遇到反独如果遇到独立人士、分裂人士以及这些反华人士，可以把他们的一些视频信息以图像资料全部拍下来，然后交给我们，我们通过这些网络矩阵，通过这些1亿多的微博粉丝，可以把它更多的给宣传出去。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我们在国内这一段时间这两年我确实都在国内。在国内呢，我虽然一直在国内工作，但是我一直从事的是大豆贸易，所以实际上一直是在中美贸易，在中美关系的最前线。那么这方面我们在国内呢收到很多信息，不管是国内，不管是官方还是民间，我们都发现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大家现在很多在讨论的并不是如何统一两岸，而是在谈两岸统一以后大陆统一台湾以后台湾如何治理。我觉得这方面可以作为大家一个研究的一个课题。因为我也咨询过国内的统战部的领导，包括统促会的一些领导，他们也在提，我也问过他们，我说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如果两岸统一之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是解散还是完成使命还是怎么样，他们说其实不是，下一步更关键的是如何发挥两岸之间的桥梁纽带工作，做好两岸之间的这个沟通平台，能够更好的让台湾人民心向大陆，心向祖国。这个也是未来一段，我觉得未来几年我们更需要做的工作，就是说如何在统一之后让台湾和大陆更好的融洽融合发展。再一个很关键的事情呢，就是现在疫情环境下，您发言的时间已经超过8分钟，请把握时间，谢谢。好的好的，我马上说完。我就希望呢，我们可以加大宣传努力呢，就是少讲一点政治工作，而多宣传一些两岸应该怎么样去共同的努力发展的工作。我觉得台湾年轻人还是非常重视这个未来自身发展的。谢谢大家，就这样。好的，感谢我们年一多理事长的发言。那接下来也是今天最后一位我们兄弟会的发言，有请佛州合统会会长王云福先生发言，时间为8分钟。哎，你好，来，尊敬的主席、各位会长、侨社先进们，大家好，我是佛州合统会的王云福，很高兴能在疫情中见到健康、精神饱满的各位领导、各位会长。刚才聆听了各位会长跟教授们的这个见解啊，跟说明。那以下呢，个人发表一些就是有关中美关系的一些想法跟看法啊。最近呢几年，中美关系是两国建交以来的最低潮，并且非常困难能再回到和平交往的年代。预估将来10年内呢都不会好到哪里去。为什么呢？因为中国的 GDP 一定会在10年内超越美国，因而令美国更加大力度，无所不用其极地使出各种手段来打压和遏制中国的发展，以拖慢中国超越的时间。身为美籍华人，夹在两大国的全面竞争中，无论是在生活上、工作上、出行上，更需万事小心。
甚至有可能碰到欲加之罪，何患无辞的 ，Hello， 啊，哦 ，OK， 的情形啊。所以呢，华人在促进中美友好关系时，得先知晓美国法律，好保护好自己应有的公民权益和人身安全。每位华人都得充当民间大使，向身边的美国友人、同事、邻居，甚至于客户，说好中国故事，做好有余的交流，并且在中美竞争的议题上，别表现出太尖锐的立场，以免招来没必要的麻烦。这是个人看法。当下美国政治气氛下，合同会应该多说少做，加强中国民间交流、中美民间交流沟通，并解释中美两国和平交流发展的好处、共同合作的益处，分析中美国家利益合则两利、分则两害、斗则两伤的实际结果，尤其是强调和平统一台湾对中美两国的长期国家利益和发展是有注意的。在美国政治上、社会上反中、恶中的气氛中，合同会的前景虽困难重重，但前景的目标呢，都是一片光明的，所以希望呢，能和大家一起努力，以早日促成两岸和平统一，并鼓励两岸同胞呢，一起为中华民族复兴大业和共同富裕的大目标努力奋斗。谢谢大家。好的，感谢我们王云福会长的发言。那非常感谢各位全美合统会联合会兄弟会的会长、副会长、理事长今天的踊跃发言。那接下来大会宣布，由旧金山湾区中国统一促进会关嘉诚会长接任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2021年至2022年度执行会长一职。同时，今年也是我们旧金山湾区中国统一促进会第三次承办联合会的年会活动。大会在这里也宣布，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2022年的年会承办方为纽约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那我们再次感谢中国驻美使领馆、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以及旧金山星岛日报对本次年会的大力支持和协助。感谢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联合会各兄弟会的积极参与。接下来我宣布全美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2021年年会圆满结束。谢谢大家，明年我们纽约见。